这位8升的顾客，电动门出了状况，一边能关，另一边卡着不能关。原来是马达坏了。没事，8升中路电动门来了。就在暴风雨来临前，专业的完成维修。经过详细的测试，确定已经没问题了，才放心收工。其实顾客还没等修好，就付了款，然后出门了。既然顾客信任，那就必须修到最好，这叫专业。